现在对学龄前儿童广播。这熟悉的声音陪伴了好几代人的成长，现在这个栏目仍然深受小朋友的喜爱，它就是小喇叭。它利用讲故事、说歌谣、教唱歌等形式教育和引导孩子全面发展。不仅小朋友们喜欢，家长也爱听，而且还受到了中央领导同志的关心和鼓励。现在许多成年人还记得当年孙敬修爷爷讲的故事，康英演播的《小叮当》。我是小叮当，工作特别忙，小朋友来信我全管，我给小喇叭看气象。叮当叮当叮叮当，我给小喇叭看气象。鸡蛋里小帽白光光，鱼子里做我的红衣裳，绿辣椒做我的蒸笼醋，蚕豆皮鞋咔咔响。中央少年广播合唱团是新中国成立后创建的第一个童声合唱团，也是第一个少年儿童课余表演团体。合唱团多次参加重大活动并出国访问。他们的美妙歌声打动了海内外亿万听众观众。